各位亲爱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宏爷。今天是2026年3月9日，礼拜一，可能又是不平静的一天。主题分享：月盈则亏，水满则溢。重要的一集，记得看到最后。直接聊重点，这场中东危机比较像是走到一个双方压力都很大，但短时间内又很难直接收手的阶段。后续较可能的发展，不是马上正式停火，而是先透过阿曼、埃及等区域国家斡旋，把局势压回有限冲突，避免再往全面失控扩散。原因很现实，美国2月非农就业减少 9.2 万人，失业率升到 4.4%， 内部经济压力已经浮上来。另一边，荷姆兹海峡平常承担约每日2000万桶石油运输，约占全球石油液体供应2%。图标显示，原本正常通行，事件发生后，通过的船只迅速减少。只要这条海上命脉持续受干扰，油价、保险费、运费就不容易恢复正常。真正要看的不是哪一方话讲得比较重，而是哪一方先撑不住这个代价。这波战事延烧后，能源市场已经受到明显干扰，油价累计涨幅超过 25%， 全球约2成的原油与天然气供应都暴露在风险中。这也代表市场现在担心的不只是中东还要打多久，而是油价只要一直卡在高档，通膨压力就可能再上来，让各国央行更难松手。不过讲严谨一点，现在可以说的是，双方都有降温诱因，还不能直接写成停火，剧本已经谈好。至于伊朗内部，现阶段较合理的判断是高层分歧与内部失序风险正在升高，但还不到能直接断言政权立刻崩溃。换句话说，眼前值得关注不是哪一边喊得比较大声，而是哪一边先被现实逼到转弯。上周五3大指数的技术面重点不只是单日跌了多少，更重要的是反弹之后还站不回短中期均线，这通常代表市场气氛已经从高档震荡慢慢转向偏保守整理。道琼最近的日线偏弱，连续黑棒下压，高点也有慢慢下移的味道。3月6日收在大约47501点，目前已跌破月线，也接近或跌破季线，代表上方反压开始变重。但从更长一点的角度看，20周均线大致还是往上，这代表中期大方向还没有完全翻空，只是原本走了比较顺的多方节奏，现在明显开始放慢。纳斯达克最近的线型结构对象是反弹没站稳，又回头测低。2月以来黑棒明显增加，周五收在大约22388点，不止跌破月线，也在季线下方整理，短线结构明显比较弱，已跌破20周均线数日，未能有效站回。这通常代表成长股原本一路往上的气势，最近确实正在降温。费城半导体的压力越来越大，收在大约7515点，已跌破月线，也失守季线，近期日线还呈现连续下压，这显示资金对高波动族群已经先转向保守。不幸中的大幸是，从更中期的角度来看，20周均线大致还没有完全转头往下，所以目前看起来比较像高档修正，还不像是长期结构已经全面破坏。一般来说，技术面可以先看3件事：第一，股价有没有站回月线；第二，季线能不能守住；第三，20周均线是否还维持上弯。如果股价持续压在月线与季线下方，就代表短中期修正压力还没有真的消化完。如果连20周均线也开始走平，甚至下弯，那市场整理的时间可能就不会太短。以上是上周五美股收盘情况。然而中东战火影响持续扩散，宏野的观点是，伊朗封锁荷姆兹海峡，造成油价跳升，说白了也是在挡人财路。伊朗也攻击邻近国家的产油设施。报道指出，沙烏地警告伊朗，若能源设施再遭攻击，将允许美军动用境内基地。封锁海峡的做法直接引发了全球公愤，毕竟这条海峡是全球能源的命脉，一旦被掐住，不只是美国跳脚，连极度依赖中东石油的中国也坐不住了。例如报道指出，伊朗若在荷姆兹海峡布雷，
日本可能认定构成存立危机事态。当一个国家选择与全世界为敌，动到大家的钱包，通常不会有太好下场，因为这会迫使各国从原本的观望转向集体施压。从国际局势来看，这或许也是典型的短空长多，短期内市场也容易经历一波剧烈阵痛。上周五布兰特原油跳升到93元，结果今天早上最新消息，伊朗推选哈米尼之子为最高领袖，这也意味着对抗将持续。川普总统称这项选择不可接受，随着冲突波及市场，布兰特原油早盘闻讯跳空大涨，目前突破100元，来到107美元。这样的能源成本飙升，也将直接带动全球通膨压力，让联准会 FED 的高利率政策更难松动。但我们参考过去原油价格历史走势，能发现，每当发生局部性战争或冲突，油价容易出现短期的飙升，但事件过后容易平复。继上礼拜五美股走跌后，早上一开盘，美股期货盘也有全面重挫。当然，根据过去经验，在高位情况下，一有风吹草动，市场容易风声鹤唳。不过，进一步试想，川普面对其中选举以及通膨压力，可能也得减速提出解决办法。但长期来看，这场局势反而可能成为结构性翻转的契机。如果这次真的能借此打破中东常年的僵局，让美军不必在中东这地区每年砸下几百亿美元维稳，全球航运的保险费与运输成本也很可能会因为海峡恢复安全而大幅下降。当这层常年的风险溢价消失，对全球经济与能源稳定来说，反而可能是长远的红利。全球股市和供应链现在就像在走钢索，这就是所谓的短空长多。大家投资时确实要系好安全带，做好准备防范波动。重要的10年期公债殖利率部分，美国公债殖利率全面走高，背后主因就是能源通膨预期升温。10年期殖利率上升到 4.17%， 代表市场开始重新评估联准会降息时程。现阶段政策利率能维持在 3.5 到 3.75% 区间，市场普遍认为3月、4月不会降息。原本预期最快6月、9月各降1码，但如果油价持续偏高，降息时程恐怕还会继续往后延。上周五美元指数盘中一度冲上 99.41， 反映避险买盘升温。尾盘才因中国与伊朗针对荷姆兹海峡通行展开谈判，些微滑落。这边看到如刚刚所提，伊朗推选哈米尼之子为最高领袖，或也意味着冲突将持续。我们看到美元出现大跳涨，目前暂时突破99美元大关，如此一来恐造成外资在非美地区持续地逢高获利了结的可能性。在此情况下，也容易造成台币持续贬值，国际资金大幅汇出台湾的情况。再次提醒股海杀人金及以上学员，记得收看上周假日社群文章，分享经验与技巧，敬请收看。接着观察大家比较关心台股部分，上礼拜五台指夜盘大跌1000多点，早盘传出伊朗将任命在更早之前遭袭击身亡的哈米尼，他的儿子继任为领导人，市场担忧冲突持续。我们看到布兰特原油价格持续的跳涨，目前已经来到114美元了，短短几个交易日时间出现大飙涨，这样的情况直接横扫金融市场，引发金融市场更大波澜。因此解铃还须系铃人，金融市场后续依然关注原油价格走势。当然红野的看法依然未变，在美国与以色列绝对武力压制下，个人不专业地认为伊朗可能没有持续封锁海峡的能力，单纯猜测勿作为投资建议。也许过个几天就传出美国空降部队以及地面部队进驻伊朗沿岸，进一步协防海峡的可能性哦。还是要再提醒，单纯臆测勿作为投资与买卖分析建议。走势图部分，上周连续黑 K， 虽然之后出现跌升反弹，但中长收上影线。结果今天一口气反映礼拜五与今天的利空，直接跳空大跌。目前大盘指数跌幅超过 5%， 上涨家数只有寥寥可数的70几家，
下跌家数再次破1000家，而且跌停家高达60几家。持续地往下回撤，更下方关注季线防守情况。倘若季线没有守住的话，更下方就是更关键的红色20周均线。所以看起来目前台股依然属多方式，只是先前散户疯狂强买，相对高位情况下，外资顺势逢高获利了结，把货倒给散户。当然，面对这样情况，先前分享过，观察几个重点。第一个 K 棒部分是否出现长下影线？根据过去经验，倘若出现此情况，或也意味着大户、大股东、法人等或出现先行卡位的可能。接着是成交量部分，最好出现量能急缩，以及外资法人明显由卖转买，台币汇率明显由贬转升，外资先行指标由空翻多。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盘面上看不到的市场氛围。之前也提醒到，大家可以试着去某些财经论坛，越热闹越多人气的地方看一下大家怎么留言。如果大家还是一片的乐观，觉得拉回就是会反弹，就是会再创高，那么或许就得小心。反过来说，如果市场全面悲观、哀嚎遍野情况下，根据过去经验或完成短线清洗浮额的可能。以上仅为心得分享，非任何投资与买卖分析建议。至于今天类股表现部分，我们先看左边相对抗跌，而且呈现上涨的板块，主要是油电燃气与微幅收红的航运类股。近期国际地缘局势出现变化，促使国际原油价格出现显著的走升。如刚提到，布兰特原油甚至高达116元。这与能源直接相关的油电燃气类股，受惠于报价上扬的预期，吸引部分避险资金进驻，而航运类股也因周边效应与潜在的运价题材。至于右边走跌修正部分，普遍呈现较大跌幅板块，包括玻璃陶瓷、电子零组件。如上所述，这次多数类股呈现下挫，最核心的导火线或是国际油价大涨。因为容易带动以下层面的影响：第一个，企业生产成本攀升；第二个，通膨与资金面隐忧。一旦通膨压力增加，全球货币政策放宽的空间容易受限。在这样预期心理下，过去一段时间受惠于科技发展，评价相对较高的电子零组件与其他电子类股，或容易因此面临资金调节与估值下修的压力。以上内容仅为总体经济与产业趋势的客观观察，非任何投资建议，投资有风险，请独立思考与盈亏自负。我们先看面板的群创，与大盘今天平均动辄 5% 以上跌幅，目前面板的群创反倒开低震荡走高，再加上礼拜五的开低走高，这两根 K 棒或许值得留意哦。当然更重要的是外资法人是否持续由卖转买。另外，中石化部分或因受惠报价涨价题材，连续2天大涨。当然，此类型的容易受到外在新闻影响，依然关注油价涨跌情况。航运的阳明本波拉回靠近年线后，再度出现反弹。至于先前颇具涨幅的记忆体族群，例如华邦电，先前提到留意跌破月线，容易陷入多头箱型整理格局。今天持续修正情况下，再度回测更下方的黄色季线。力积电盘中触及跌停价位，一样是跌破绿色月线。台币汇率是相当关键的观察指标。我们看到台币汇率近期因避险资金涌向美元，外资持续在台股现货市场逢高获利了结情况下，台币明显的贬值。今天甚至再创波段新高，来到1美元兑 31.876 台币。当然，台币汇率是把双面刃，贬值的话意味着外资资金汇出，但另外一方面，根据理论实务，通常也带给台湾出口厂商更多汇兑收益的可能。在投资市场，并不是每一天都在过年的，就像我们人生一样，总是跌宕起伏。不过还是那句老话，站太近看不清，就站远一点看。或也可趁此机会将不安定筹码洗出场。有道是春江水暖鸭先知，散户看到的是恐慌，赢家看到的是机会。根据交易经验，通常是筹码先整理好的先表现。个人也多次提到，利空反而可以测试优质公司的抗震力。通常出现外在利空时，具大户筹码优势的相对抗震，通常体现出来的是跌幅较小，也容易在大盘站稳脚跟后领先其他族群反应。
还有非常非常重要，不要随着市场的情绪追高杀低。就拿去年美国对等关税发生后，市场连续暴跌，当时觉得先砍先赢的，看到后续的表现，是不是哭晕在厕所里了呢？当然在相对高基期情况下，也不是就此复制去年的走势，更想表达的是，股市输家总是因为情绪而做决定，但股市赢家总是谋定而后动。此时我们也别忘了科斯托兰尼的名言，股市会摇摆，但永不坠落。小麦下跌时，手中没有小麦的人，小麦上涨时也不会有小麦。现阶段市场正紧盯三大焦点，第一是美国和伊朗的战事，这会牵动油价，也会威胁经济。第二是外资在3月大幅降低杠杆。第三是人工智慧高成长正在和通膨压力正面对决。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外资上周把台股当成提款机，狂卖创纪录的3170亿元。值得注意的是，当外资疯狂提款时，八大行库却向多头禁卫军砸下774亿元，连6日护盘，投信也买超405亿元。更值得注意的是，2月台湾、韩国、日本股市才刚大涨，到了3月，外资卖压却明显转重，降低杠杆的味道也愈来愈浓。之前洪爷也提醒过，在相对高档的情况下，外资资金可能来得快，去得也快。不过近期部分记忆体厂营运表现还不错，虽然碰上年假工作天数减少，但受惠于报价攀升，群联、宜鼎等记忆体厂营收仍创下历史新高，这也让市场出现很鲜明的拉锯。一边是人工智慧高成长还在支撑基本面，另一边则是油价通膨和能源冲击正在对经济施压。专家认为，目前大盘上档仍有反压，月线是重要防守带，4日盘中低点附近也要留意。与其跟着恐慌，投资朋友不妨先冷静观察。更重要的是，先把手上的资金准备好，也把节奏准备好，因为市场往往会把空间留给准备更充分的人。接着观察整体大盘筹码情况，我们可以看到指数创高后，外资偏减码，逢高获利了结。至于内资的投信无畏惧外在风雨，持续加码台股。我们看到最左边融资数据，即便上礼拜已传出中东战火持续扩大，但是融资持续带着钢盔往前冲，使得整体的融资数据来到3826亿元。之前你也分享过，这部分有如持续在房子里堆叠干柴，但是一遇到外在风吹草动，容易发生人踩人与多杀多情况，是不是也持续提到尽量避开融资过高个股？凡是遇到外部的重大事件，重点就是回来看看这先行指标。当然红爷与红粉自己都是每天关注这重要的先行指标。我们看到截至上礼拜五，外资期货空单减少，剩下 3.7 万口。另外前5与前10大交易人流仓，纷纷增加多单，甚至回补空单。在右边蓝色外资选择权多单，金额没有太大变化，但也从之前的9000多万元增加到 2.1 亿元。反倒是右边韭菜指数获利了结，剩下多单 26.27%。这部分关注重点在于，目前中东冲突尚未缓和迹象，在这个情况下，外资法人是持续的看坏或者看好。通常不要只看表面的涨跌，最好更深层探究外资大户的心理。倘若表面上看起来是股市持续大跌，油价持续飙高，美元持续走涨，但这些空单持续回补，多单增加的话，或许这些外资们则评估事态将慢慢的缓和，甚至解决。倘若空单持续增加的话，则意味着法人也持续看坏。跟着大户走，没有吃到肉也会喝到汤，至少不会留下来洗碗。OK， 那我们看一下美国主要权值股部分。我们先看到台积电 ADR 上礼拜五大跌 4.23%。不仅如此，目前的盘前交易持续下跌 3% 多。至于软体股指标微软部分重新站回月线，重返空头箱型整理格局。苹果则是持续跌破上升楔形整理，而且跌破所有均线，在外部影响情况下迟迟未有效站回。至于 Google 部分则是跌破所有均线哦。诚如上礼拜持续提到，近期红也发觉 Google 的 Gemini AI 在之前 2.5 Pro 推出后，
让市场感到惊艳，就红叶使用上大幅提升的感觉。不过进入 Gemini 3甚至 3.1 后，在使用上并没有令红叶非常惊艳的感觉，甚至在 AI 机上时常出现错乱的情况。接着是记忆体大厂美光，上礼拜五大跌 6.73%， 自从跌破月线后持续的往下回撤，更下方则面临黄色季线保卫战。目前我们看到是盘前交易持续大跌接近 4%。 特斯拉上礼拜五跌了 2% 多，目前盘前交易持续大跌 2%。 AI 指标股辉达上礼拜五大跌 3%， 目前盘前交易持续下跌 1% 多。也持续分享辉达原本处于横盘震荡整理，也就是黄色区间内，得留意向上突破或向下灌杀，因为当多空决斗分出胜负之后，容易决定出中期趋势行进的方向。主题分享月盈则亏，水满则溢，这件事真的很有戏。2025年2月28日，川普当着泽伦斯基的面说他手上没牌，结果才过1年，外媒就传出美方正研究乌克兰制造的低成本反无人机系统，因为爱国者拦截弹一发可能贵得惊人，但乌克兰这套打法拦截同类型沙赫德无人机成本却低得多。这段故事最值得我们记住的不是风向变多快，而是世界从来不只看表面强弱。今天看起来没牌的人，明天可能正好握着别人最缺的答案。乌克兰被炸了多年，一是把痛苦磨成技术，把求生逼成专长，最后连曾经居高临下的大国也得回头请教。这就像人生牌桌上，真正厉害的未必是声音最大的人，而是被现实反复敲打后还能把伤口变成工具的人。所以别随便轻视别人，肯低头肯熬肯学的人，走到后面往往连命运都会替他留一条路。投资其实也一样，常常是物极必反。大家最热最急最觉得稳到不行的时候，反而可能是风险慢慢堆高的时候。反过来，最冷最被看不起最没人想碰的地方，有时反而正酝酿转机。古人说月盈则亏，水满则溢，市场也是如此。太满容易翻，太顺反而要多一分警觉。真正稳得住的人，不是永远冲最快，而是懂得在热闹时保留清醒，在低谷时保留尊重。红爷勉励各位，财富永远属于积极、乐观与耐心的红粉知己，祝操作顺利。